终于谈下来了，今天就到此结束吧。嗯，文笑，我觉得你还是给严夏打个电话说一声吧。为什么？我怕他多想。放心吧，他不会的。行了，你先回去吧，我回公司还有合同要看。好。喂，严夏，陈雪强烈反对，我也没有办法。没关系，不过有一个人你们应该会满意的。谁啊？他叫江南，是一个特别有名的博主，在时尚圈也挺有权威的。谢谢啊，思琪。阿姨，哎，我是来找严夏的。啊，你找严夏呀？他一大早就去公司了。穆总监，思琪可能不会来 DI 工作了。你也知道，因为之前许墨辰利用了思琪，所以任旭不想让他来了。他们那边我是说服不了了，不过思琪跟我说最近有一个很红的博主叫江南。你说的这个人我见过，他是墨尘的朋友，他在时尚圈确实很权威，我现在就去跟墨尘说一下。好。江南，你知道他现在在做一档网络节目吧？他的栏目在时尚圈里面很热，怎么了？他在栏目里大多介绍的是一些知名品牌，虽然跟直播不同，但网络也有很大的影响力。他是好时的会员，跟你也相识，还有多年交情，
我觉得这件事由你来联系最合适不过。每个人都在为戏目忙碌着，我却不知道该干什么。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喂。喂，文晓。聂思琪不能来 DI 上班了，但是他推荐给我们一个不错的人选。现在已经谈好了，就差你来走合同了，我把地址发给你。好，我知道了。现在设计稿已经确定下来了，等到正式做样衣的时候才需要你。眼下没什么事，你可以回家休息了。回家？哦，文相呢？在忙吧。他这个人就这个样子，一忙起来什么都顾不上。我刚好也要走，送你一程，反正我也没什么事儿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回去。云山，你这几天一直熬夜，这边你就不用跟进了，回去休息吧。没关系，我没事。要不要我带你去医院？不用。林珊，你是不是因为这几天赶稿休息不够？文晓，我真的没事，你别担心了。你别强撑着，我可不希望你因为心魔而病倒。你可是第一次这么关心我，我好开心啊！你可别误会啊，我可没别的意思。